这手一碰就掉了。叶落知秋啊，一叶知秋啊。你看，刚才那个一碰，哎，这个你看，掉了。不过我们这儿今天还有零上十几度啊，我们这儿这个气候这个温度啊，应该世界上最好的地方了。巴塞罗那啊，欧洲之花呀，你看你看，哎，全掉了。掉了，凋零了，掉落了。按照中国的标准，我们这就没有冬天。你看，一碰就掉了，看就没有冬天。上午啊，我们扫树叶扫了半天，过两天还得扫。你看，你看，都干巴了。你看看，哎，这个还不好弄，这个长，嗯，像这样的，你看这种，个别的还是绿的，基本上是黄的，黄的还有褐色的，黄褐色的也有。这儿有个绿的，哇，这一碰都掉了。瞧瞧，这手就沾一下，它就掉了。瞧瞧，瞧瞧，瞧瞧，有点像那个烟叶哈，烟草。你看，你看，拿手这么一弄，碎了，都碎了，岁岁平安呀。黄色啊，代表着成熟，代表着一种丰收啊，代表着一种历程。小猫来了，小猫来了，咪咪，你看它的尾巴，看见它尾巴了吗？小猫的尾巴。